如意说，生命就该像你这么强大。我曾经以为我也很强大，两条鱼被困住了，互相用口水滋润着对方。如意，我怕风停，风一停，这里就没声音了。我也怕起风，风一起，身后的脚印就没了。如果你死了，我也活不了。不成，不成。但不是你的，我要你好好活下去。